化身模特线上 T 台秀，这出场方式也是够独特呢。4月25日，傲我的皇帝陛下上线发布会在京举行，主演 X 九少年团成员谷嘉诚、伍嘉诚、彭楚月、殷许佳以及赵露思、谢灵童、宋南希一同出席，并分享了幕后故事。最让大家意外的是，赵露思竟然在现场自曝，拍这部戏她的体重足足长了12斤，而这一切竟然是道具猪蹄惹的祸。我们道具老师经常来投诉说准备的食物一下就没有了。导演，你让我吃的，然后我就把它吃了嘛。我因为道具真的就是，你想它很多，对，真材实料。你比如说吃猪蹄什么的，近景啃一个，全的啃一个，特写啃一个，啃三个，肯定没有人吃了。我是不是得拿回去吃了？你是不是不能浪费？我就吃了嘛。你想那个80斤、92斤，那12斤真的来得很突然。所以这是要怪导演怪制片了，开个玩笑。其实这么狂吃最重要的原因还是压力太大。会有压力，其实压力还蛮大的。因为真的因为跟少年团一起合作，解压就真的是吃。好吧好吧，看来当演员也是真心不容易呢。今天可是傲我的皇帝陛下的上线发布会，一众主演都是来为新剧做宣传的，还等什么，拿出自己的杀手锏吧。看着眼前的海浪与沙滩，我们出现蓝色海洋，海鸥和远方像诗人的浪漫，唤起心中无尽的遐想。又是一个浪漫的夜晚，他们流行能为你呼唤。 X9 少年团成员谷嘉诚、伍嘉诚、彭楚月、殷许佳演绎《傲我的皇帝陛下》主题曲《我好想你》，赵露思则秀出独特的打扣舞。满满的青春气息，小编我对这部剧期待满满呢。